而我正被三个室友死死的控制住，你们干嘛啊？我万分不解。你他妈按都按不住，一副行尸走肉的样子，要去开门，你是不是中邪了？不对，他说话了，他醒过来了。李晓还是怀疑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真的醒来了，我承认，刚才我是被幻觉迷惑了，但我识破了，真的。他应该没有撒谎，山魈并不能操纵我们说话，只能用幻觉引导我们去做事，所以他应该是醒来了。 晨光明立刻用身体挡住宿舍门，你们放他起来，我护住门，以防万一。随后，他们才把我松开了。我们终于能坐下来好好说话。我当即把刚刚经历的一切告诉了他们，而他们也把现实中发生的事情告诉了我。他们看到的是我突然从床上起来，像中邪一样走过去把卧室还有厅里的灯都打开了。最后，我还伸手要去开宿舍门，好在他们在我开卧室灯的时候就醒过来了，喊我名字我也没有回应，他们就知道事情不妙了，所以他们仨追了上来，把我控制住了。 不过幸运的是，你也识破了山魈的诡计，并没有真的去开门。不然，我觉得我们是来不及阻止的。我也是后知后怕，不是说不开门就没事吗？为什么我还会中幻觉？不开门，山魈也能让我们产生普通的幻觉，但开了门，山魈就能进来，把我们拖进死亡幻境里，并在里面吃掉我们的灵魂。所以现在只要坚决不打开宿舍门，并坚持到天亮，我们就会安全了，是吗？甚至不用天亮，只要过了凌晨三点就行。 据我所知，山魈只能在凌晨三点以前害人，那就更好了。现在都快一点了，那我们就坐在这里，等到凌晨三点。我呼了一口气，点头同意这个做法。之后，我们就静静地坐在大厅里，时不时说两句话，但谁也没有离开过谁的视线。时间一分一秒地过去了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终于时间到了，三点过了，我精神一振，开心的几乎要跳起来。李晓也骂骂咧咧地站了起来，终于可以出去了，谢特，快开门，这宿舍老子是一刻都不想待了。 我急忙走到宿舍门前，伸手去拉门把手，可就在触碰到门把手的一瞬间，我心里突然又泛起了一股奇异的感觉。我犹豫了，并没有打开宿舍门。我转过身，看着三个眼里充满期待的室友。要不你们来开门？我话音刚落，他们眼里期待的光芒瞬间就消失了。我不禁背脊发凉，彻底确定眼前的一切居然还是幻觉。最好的证据就是，他们打不开宿舍门，他们在等我开门。在被我识破之后，眼前的一切也迅速扭曲了起来。 我突然惊醒，从床铺上坐了起来，对面上铺的李晓似乎被我吓到了，也猛地坐了起来，但我没有跟他说话，因为我下意识认定这又是一重全新的幻觉。无论是李晓还是其他人，我都不能理睬。在上次幻觉中，山魈差点就骗到我去开宿舍门了，我就算及时打破了幻觉，那我也应该站在宿舍门口才对。可是此刻，我竟然从床上惊醒，这已经能够说明问题了，所以无论接下来发生什么事，我都绝对不能打开宿舍门。突然，我听到一句话：“你们是不是都醒了？”这是张俊峰的声音，他是我们四个人中最成熟的。是。 是，我也答道，听得出来，每个人都心事重重，说话尽量简短。就在此刻，我心里有一种不好的猜测，忍不住问道：“莫非你们都碰到奇怪的事了？”李晓看着我，没有说话，还是张俊峰说的比较直接。这么说吧，我刚刚经历了恐怖的幻觉，你们三个合计引诱我打开宿舍门，最终被我识破了。我坚决没有开门，所以说的更直接点，现在的你们我一个都不信。 我仍然觉得你们是幻觉中的产物。如果是，那请你们别浪费时间了，我不会再受到任何蛊惑。我惊呆了，我的遭遇跟你一模一样。而更让人惊讶的是，李晓跟晨光明也这样表示。我靠，我也是啊！原来见鬼的不止我一个人。一时间，所有人都懵了。难道这次不是幻觉了？难道我们已经回到现实世界了？老张，山魈这事是你告诉我们的，你还知道其他什么吗？比如怎么判断当下我们是不是在幻觉里面？张俊峰想了想。 幻觉中你看到的那些人，他们是打不开宿舍门的哦。但这毫无意义，也不可能用这个方法来测试啊。没错，因为能打开门的人确实不是幻境人，但门被打开的话，是不是也就不那么重要了？因为只要开了门，山魈就能进来。我突然想到一点，我记起来了，刚刚在幻境中，我被你们三个的幻境人按在地板上，但是我完全感受不到任何疼痛。我明白了，这就意味着，如果你们三个是幻境人，那你们不仅不能打开宿舍门，也不能伤到我。 最多只能制造伤害我的虚假状态，比如按倒在地上。我操，好痛！我探头一看，原来是李晓飞出一本书砸中了张俊峰，还没来得及反应，一本书也径直朝我飞了过来。我去！你们都感觉到痛是吧？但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装的，所以现在二人你砸我，老张你砸光明，快！我被书砸的一肚子火，抄起书就朝李晓扔了过去。哎呀，真会痛啊！疼啊，疼！至此，我们终于弄明白一件事，这就意味着我们都是真实的人。 现在并不是在幻境中，情况看似有所好转。李晓却反问道：“既然我们都是真实的，那可以打电话求助吗？要不我们报警吧？”“不行，你打完电话，外面来人了，要你开门，你开不开？”
你要如何判断对方是救援还是引诱开门的幻觉？我也同意张俊峰的说法，那我们只能安静的躺到三点过后了。对于这点我们是没有不同意见的。就在我们以为能够躺着平安度过这一夜的时候，一直沉默寡言的陈光明却弱弱地问了这么一句话。老张，我想问问，如果被山魈拖进那个死亡幻境里，我们也一样不会感觉到疼痛吗？我们三人听得一愣，突然张俊峰猛地坐了起来，连吼带问的喊，你小子脱不开锅门了吗？